飞上来了，给你弄一个大房子，不用每天睡墙洞那里了。这只八哥已经养了4、5年了，现在都是放养的，它没有笼子。晚上的话，它就住在墙洞那里。它是一只母鸟，去年下了10几颗蛋，但是没有公鸟就没有孵出来。现在准备给它做一个大房子，让它住在里面。家里还有一只公鸟，把它放在一起。我们这里的八哥很少，平时都很少看得到。看看它俩今年能不能为鸟口做出一点贡献。大房子已经做好了，把鸟窝装上就可以了。我是小八哥。把这个鸟窝装在这个地方，先给它开个口。鸟窝装好了，它在唱小苹果，你们听出来没有？打开给你们看一下里面的造型。去年它就是在这里面下了10几颗蛋，鸟窝里面的东西我把它全部清理掉了，关上了。再做几根站杆给它。把它俩放进去了，暂时没有发现它们打架。大黑在洗澡，它们没有打架，今年应该可以配对成功。等到4、5月份，它们要是下蛋了，我会把它拍下来记录下来，发给你们看。感兴趣的网友可以关注后面更新的视频。洗好了。晚上9点半了，上来看一下。他们没有在鸟窝里面睡觉啊，在外面站着睡觉的。大晚上的还在说话。下去了。